Hello，大家好，我是温华 David，感谢内斯大哥介绍我那纽崔莱这个事业啊。那今天跟大家分享的呢，就关于因为现在秋冬了啊，天气转凉了，很多人开始会发现有这个感冒啊、咳嗽啊，甚至有一些这个小的疫情会被感染。那其实现在人呢，除了比这个财富之外，还有比一样东西叫免疫力。尤其是年纪越大的，尤其是你越尊贵的，免疫力才是真的最重要的一件事情。那我今天为大家分享有很多营养其实对免疫力都有帮助，但我们今天分享两样东西一个呢叫做紫锥花在中国叫松果菊另外一个呢叫防疫类黄酮这两个东西呢都很特别。为什么要分享这两个呢？一个是在感染前需要帮助的什么样的营养？感染之后呢，咳嗽了、感冒呢，需要什么样的营养？跟大家稍微聊一下这方面这两样东西。我们先聊一下这个防疫类黄酮我们也称叫圣罗纳这个东西是印度的神草我觉得我很喜欢这个东西，因为它有一股梅子香这是所有营养品里面吃起来最好吃的OK， 它的特色在哪里呢？它是专门替我们的黏膜呼吸道黏膜、肺黏膜鼻腔黏膜去除毒素的就是人体被感染就基本上三个途径一个是呢口腔第二个是呼吸道第三个呢是皮肤的这个皮肤的这个接触也会造成这个问题。那最严重的就是呼吸道跟食道这两个地方，所以常常会有人会咳嗽为什么咳嗽呢？当你发现你咳嗽的时候，就代表什么就代表已经有至少1-2天以上，因为细菌到身体里面不会一下太多，它需要大量的繁殖通常是24小时就可以从这一个变成加拿大整个人口几千万个所以我们希望能在这个之前阻止它，我们就非常建议每天这个早晚各1颗或者是早上1颗，非常重要。这个圣罗纳我们叫类黄酮，它能对我们的呼吸道的这个毒素就是一些病毒会先透过我们的呼吸道黏膜进到我们身体里面那所以说在这第一道防线先把它挡住那所以鼻腔黏膜的话呢，对一些这个呼吸的这个问题呢，会有所很大的帮助那这个防止咳嗽、防止这个感染的话，这个是非常棒的。当然记得我刚才讲是黏膜，所以它不只是呼吸道黏膜，眼睛黏膜胃黏膜、肠黏膜都会有效的帮助清除掉一些的毒素，所以这个东西是非常棒的而且非常好吃的。我跟大家非常的建议这个东西，在没有被感染之前一定要每天全家人1人1颗非常棒。那接下来介绍这个叫紫锥花那紫锥花这个东西呢，那是叫做什么？取代抗生素的一个这个营养抗生素知道吃多了这生不出小孩抗生嘛第二个抗生素有这个抗药性刚开始吃1颗，可能以后要吃几个，最后可能基本上没有效所以我们不鼓励在没有紧急情况下吃抗生素。那这个是通常呢有些人是在发现有这个流行性感冒的时候呢，他也会先吃但是呢，这是一定要家庭必备的当你一旦感染了，比如大部分怎么感染呢？通常都是孩子到学校去被别人感染了回来之后呢妈妈亲一亲就妈妈被感染了爸爸亲妈妈一下，爸爸被感染了，全家就这样循环的被感染是很糟糕一件事情那所以说呢，当感染的时候，发现有咳嗽、有感冒、有发烧的时候，有不舒服的时候喉咙不舒服的时候建议就是1次2颗1天至少2次。那如果已经感冒有发烧的话，1次3粒，1天3次不要嫌多，因为它是迅速提升的它是迅速提升免疫力就像你的免疫细胞那敌人来了是拿的这步枪，你免疫细胞太低了，拿的是手枪，甚至拿的小刀，那人家当然就进到身体里面来这个破坏我们身体的健康了。那现在这个紫锥花就是迅速给它什么这个大炮很快一下一轰，这些细菌都很快死掉。当然它不是像那种抗生素一吃马上就
就有那个效果，它是必须在自己的体质里面增加我们的免疫力的强度，增加免疫力的那个消灭病毒的这个能力。所以说这是非常安全的，而且跟大家讲很有趣的一件事情，这个是谁发现的紫锥花有这个效果呢？美国的印第安人啊，当他们被箭射到了啊，当从马上摔下来了啊，淋雨淋了感冒了，他们就把这个紫锥花呢磨成水啊，磨成浆，敷在他们的伤口上面，或者把它喝下去，很快的就什么身体就会能恢复啊，所以这是也属于一种中草药一种营养素啊，非常的棒。所以我建议大家呢，这两个东西都一定要什么家里必备，尤其在秋冬的时候啊，平常吃这个，如果发现有不舒服的时候就吃紫锥花，好不好？我的分享到这边，谢谢。